好，各位同学，接下来我们再开一个音色叫 NN19好，这 NN19叫 sampler 叫取样器取样器顾名思义，它就是把真实的那种声波录进来，排列在我们的钢琴上面排列在我们钢琴上面，然后一件一件的按照电脑的运算方式就是我们的所谓的12平均律来放置钢琴就12平均律就我们的律学近代的律学它方便转调那以前的律并不是12平均律这就是我们现在的哆到瑞跟以前的哆到瑞是不一样的长度和距离定义不一样所以12平均律是后来比较晚期发展出来的。好，那我们先开了 NN19之后我们先initial pace 你会发现现在所有的音色都被清空了，我们现在按是没有声音的好，这 NN19好，现在是没声音的已经被我们清空了音色那其实大家可以仔细看假设我选一个巴松管你看它这边取样它这边有一个它取样是用这个声音去取样的。好，换一个你看换一个音色这个声音是它真实取样的、真实录的，其他都是运算的我们之前有讲过就是这个NXT它是分层取样它分很多段它可能是这边其中一个它就是这一段是录真的，或者其中一个是录真的，然后排列在这几个琴键上，或者其中是录真的，然后排列所以它录了很多个很多个那个音色在里面，然后再去取样，再用电脑运算，但是它不是全部都只录一个声音，然后全部去取样全部用电脑运算所以它的音色会比较逼真。可是我们看 N19，为什么说它的音色会比较那个比较没有那么的好是因为它只录了比如说这个声音是真实录的，那其他是用电脑运算出来的利用那个频率运算出来的东西所以它的音色不是特别的好，可是它有它的味道在好，我们先 initial 然后我们在这个的资料夹这边点一下点一下我们选择桌面，我刚刚找的是猫声好 OK 好按猫声然后这时候我们看到 C3的位置 C3对不对？C3的位置就是我们刚刚从音效网站好，我们看一下我们按哆来咪发嗦拉西哆来弹好，就是我们真实的猫的声音被排列被排列到这些就是琴键上面事实上我们可以用这个来让猫来唱《告白气球》这首歌。好 ，OK， 我们把这个旋律把它放在这边听看看这个猫好像有点太过于尖锐了。好，我们把它圈选出来之后
我们把它降个8度听看看哦。好，这样我们就把它换成猫的声音哈。OK， 我们再干脆全选一下哈，为了保持它的这个颜色哈，我们复制一个，好，复制哈。这个就把它mute 掉。好，框选之后join clip， 好，这个先给它74，然后再全选，全选，然后C3，整个移下来哈，移8度音。这就是我们比较趣味的这种做法好。